但咳嗽没停，还咳出了许多的黑痰。我赶忙开车带着他去了县医院。我们初步诊断的结果是肺结核。经过诊断说他是肺结核。这怎么可能呢？一个几岁的孩子怎么可能得那样的病呢？妮妮住了院，治疗了几天也没见好。我们夫妻两个是又犯愁又害怕的。哎呀，青山呐，我有句话不知当讲不当讲呢。四大爷有话就说呗，咱们也不是外人。那天在医院的走廊，我遇上了去看病的四大爷。欢迎收听惊奇手扎指打鬼。这是发生在我女儿身上的一件事儿。那一年，我带着老婆孩子回了趟老家。爸妈，爷爷奶奶。我和老婆一直在城里工作，离家又远，那还是除了结婚第一次回去。爸妈见到了小孙女儿，也很是高兴。妈，东屋怎么了？这老家有3间新房，我们回去的时候，东边的那一间正在翻新这漏雨正在修呢。你们在西屋子里将就几天啊？没事儿，住哪儿都行啊。本来爸妈叫我们住正屋，他们去西屋住，我觉得不太好，就没有同意。跟爸妈拉了会儿家常，就把东西都搬到了西屋。我爷爷生前住在那儿，他都已经死了好几年了。这屋以前谁住的呀？我爷爷。怎么都没听你提过呢？我平时几乎没和老婆提过他。也没什么好提的。因为他就是个混蛋，这年轻的时候跟别的女人跑了，到老了浪不动了，又回来求我奶奶原谅他。奶奶虽然收留了他，但是家里人都不怎么管他，最后他死于肺结核。我们当天晚上就睡在了那个屋子。妈妈，我害怕。爸爸妈妈都在这儿，你怕什么呢？快睡觉啊！妮妮一直说怕，好不容易哄她睡着了。我老婆也说，我也觉得这屋子里阴的呼啦的。没事儿，就是时间久了不住人了。我陪她聊了会儿天，她也才睡着了。睡到半夜的时候，这妮妮突然大叫了起来。妈妈有鬼！她说有鬼摸她，吓得我钻进了老婆的怀里。哪里有鬼？爸爸，打跑他！为了哄她睡觉，我就拿了根棍子，假装把鬼给打跑。那里有个爷爷吓我！妮妮指着墙边说，有个老头站在那里。敢吓我家妮妮，还不快走！再不走，我打死你！我当然看不到了，就假模假样的拿着柜子往那儿一挥。那一晚上妮妮都没有睡好，一问呢就说那个老头吓唬她。我和老婆抱了她半宿。你说这妮妮不会真的看见东西了吧？她就是换了新的环境，不太适应啊。因为妮妮以前从来没有说过那样的话，所以我老婆也有些害怕。这个阴魂不散的东西，你今天不是去上坟吗？狠狠地骂他。第二天把这事儿给我妈说了，她也气得够呛，一个劲儿的咒骂我爷爷。妮妮从那个时候开始就不停地咳嗽。怎么了这是不是呛着了？我妈以为她是吃饭呛着了，又是拍后背又是喝水压惊的，都不管用。你们今天晚上就别睡那屋了，我跟你爸去住。就是一直咳。那天约了家里的几个长辈一起去上祖坟，就把我老婆和妮妮留在了家里。我们家的祖坟差不多占了一个山头，每个坟包都有人逢年过节拔草培土。活着你不干人事儿，这死了你还作孽。我跟你说，离我孙女远点儿，惹急了把你的坟给刨了。唯独我爷爷的坟头长满了荒草，
也没人收拾。拿去喝吧你！我爸按照我妈说的，对着我爷的坟大骂了一通之后，我们回了家。哎呀，你可算是回来了。咋了？刚一进院子，我老婆就着急地跑了出来，说是妮妮病得更加严重了。不但咳嗽没停，还咳出了许多的黑痰。我赶忙开车带着她去了县医院。我们初步诊断的结果是肺结核。经过诊断，说她是肺结核。这怎么可能呢？一个几岁的孩子怎么可能得那样的病呢？妮妮住了院，治疗了几天也没见好。我们夫妻两个是又犯愁又害怕的。哎呀，青山呐，我有句话不知当讲不当讲呢。四大爷有话就说呗，咱们也不是外人。那天在医院的走廊，我遇上了去看病的四大爷。哎呀，我怎么瞅着这小妮子的病态跟你爷爷死前那么像呢？会不会是你爷爷缠着她呢？他说妮妮的样子让他想起了我爷死前就那样。你也别嫌我迷信啊，你不妨到他的坟上去拜一拜。这念叨好，让我最好是去我爷爷的坟上拜拜。我回家跟父母说了这件事儿，为了妮妮，他们也同意我去拜拜。我带着贡品来到了坟地。爷，我来给你赔不是了，我这个做孙子的做得不好，让你挑脸了，求您别为难妮妮，再怎么说也是您曾孙女啊。跪着把坟上的杂草给拔干净了。我又是磕头认错，又是鼻涕眼泪的，倒不是我在忏悔，而是觉得这妮妮也太可怜了。我把能说的都说了，就是求她不要为难妮妮。说来也真奇怪，我回到医院的时候，这妮妮已经不咳嗽了。我又带她回到了市里的医院，做了一遍检查。哎呀，放心吧，啥事没有啊。医生说她的肺特别的健康，啥事儿都没有。我不知道是医院误诊了，还是我求爷爷有效了，反正妮妮好了。在那之后的3年，我都没敢再带她回老家。